中国地大物博，美丽的城市数不胜数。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细数中国最美的10座城市。有人说，去过其中3座，就算你见多识广，若是全部走遍，那真可谓人生一大幸事。这10座城市，有的历史悠久，有的风光绝伦，各有独特的韵味和魅力。究竟是哪10个城市入选？让我们从第10名开始，一路欣赏过去。第10名是大连，这座位于辽东半岛最南端的滨海城市，被誉为北方明珠，也是著名的浪漫之都。大连3面环海，拥有绵延的海岸线和无数美丽的海滨公园。漫步在滨海大道上，迎面是清新的海风，脚下是湛蓝的海浪，拍打礁石的声音让人心旷神怡。这里的天空特别高远湛蓝，海水与天际相接时，仿佛看不到尽头。一旁的山坡绿树成荫，各色鲜花在海风中摇曳。每当夕阳西下，金色的余晖洒在海面上，整座城市都笼罩在柔和的光线里，浪漫气息令人陶醉。大连以城市景观整洁优美著称，全城遍布着风格各异的广场和绿地。漫步人民广场或星海广场，能看到典雅的欧式建筑、洁白的歌群和喷泉雕塑，仿佛置身欧洲小镇，又融合了东方的精致。城市依山傍海而建，建筑随地形起伏，红瓦屋顶点缀在苍翠绿树之间。春天的大连樱花烂漫，夏日海滨碧海蓝天，是避暑胜地。秋季街头银杏叶将城市染成一片金黄，冬天偶尔飘雪，但海岸线依然宁静壮美。在这里，你既能体验现代都市的繁华，也能享受亲近自然的恬静。不少游客在大连找到了生活的诗意，清晨看海鸟翔集，傍晚看夕阳沉入大海，每一刻都如画般美丽。浪漫与大气并存，让人来了就不想离开。大连也有丰富的人文景致与活动，始建于100余年前的旅顺港口，见证历史风云。如今宁静的港湾依然诉说着昔日故事。市中心的星海广场规模宏大，喷泉旖旎，是亚洲最大的城市广场，节假日常有盛大庆典在此上演。沿海的金石滩景区则展示出大自然的鬼斧神工，各式奇岩怪石散布海岸，如恐龙探海、龟裂石等，让人大开眼界。在这座融合了历史与现代的城市，每年还举办国际啤酒节等精彩活动，城市处处洋溢着开放多元的魅力。可以说，大连的美既有山海之盛，也有人文之华，精致而大气，让人过目难忘。第9名是大理，这是一座让人一见倾心的高原古城，坐落在风光如画的滇西洱海之滨。大理古城背靠苍山，面朝洱海，千百年来静静矗立，见证着古代南诏大理王国的兴衰，也积淀了深厚的历史文化。走进大理古城，青石板路纵横交错，白墙青瓦的民居古色古香，家家门前都有鲜花点缀。城内的洋人街上，咖啡馆和客栈林立，文艺气息浓厚，不少旅人流连至此便不愿离去，在这里停下来享受慢时光。大理最令人难忘的莫过于洱海的风光。清晨，当第一缕阳光洒在如镜的洱海上，远处苍山的雪峰也被染成金色，一阵清风拂过，湖面荡起层层涟漪，渔舟小船划破晨曦，恍若一幅泼墨山水画。在洱海边骑行环湖，一边是碧波万顷的湖水，一边是金黄的稻田和散落的白竹村落，令人心旷神怡。苍山19峰，长连云雾缭绕，山腰间瀑布飞流直下，为大理平添了几分雄奇之美。难怪许多人把大理视作心灵的栖息地，认为这里有着抚慰人心的魔力。雪山下的古城，月光中的洱海，每一幕都让人流连忘返。大理的历史和民族风情同样引人入胜。苍山脚下的崇圣寺三塔是大理的地标之一，3座古塔雄浑挺拔，据传始建于唐代南诏国时期，历经数次地震仍巍然不倒。站在3塔前仰望，仿佛能穿越时光，感受到1000年前大理古国的繁盛。每当清晨或黄昏，3塔倒映在塔院前的潭水中，静谧而庄严。那一刻，天地仿佛都安静下来，聆听古塔低语。苍山山路还有一处著名的蝴蝶泉，每到暮春时节，成千上万只彩蝶从四面飞来，在泉畔翩翩起舞，
为山水平添了浪漫色彩。大理也是白族人民的家园，他们勤劳淳朴，能歌善舞。当地白族招待贵宾常用3道茶，第一道茶苦若生命，第二道茶甜似爱情，第三道茶回味悠长，寓意人生3味，让人品出了生活的哲理与甘甜。悠久的历史遗迹和浓郁的民族风情与大理秀美的山水相互辉映，使人在流连美景之余，对这方土地生出深深的热爱与敬意。第8名是拉萨。高原圣城拉萨坐落在海拔3600多米的雪域高原上，是西藏自治区的首府，也是藏传佛教的中心。拉萨在藏语中意为圣地，对于无数朝圣者来说，这里是灵魂的归宿。走进拉萨城，你首先会被湛蓝透亮的天空所震撼，白云似乎伸手可及，空气格外纯净。远处面青唐古拉山脉的雪峰巍然屹立，为这座城平添了雄浑的背景。城市中央，世界上海拔最高的古代宫殿布达拉宫巍峨矗立在红山之巅，其白色和红色的墙体在阳光下格外醒目。布达拉宫始建于7世纪，现存建筑主要建于17世纪中叶。宫殿内部金碧辉煌，珍藏着无数佛像、壁画和历史珍宝。站在宫墙上俯瞰拉萨全城，苍穹湛蓝，五彩的经幡随风猎猎，满城屋顶洒满阳光。那一刻，仿佛置身离天最近的人间仙境。拉萨被称为日光城，每年有3000多个小时是晴天，阳光赋予了这座高原古城特别的明朗色彩。在大昭寺广场，你会看到来自藏区各地的朝圣者五体投地，匍匐在地上，一次次虔诚地磕长头，用身体丈量着信仰的距离。大昭寺内供奉着释迦牟尼12岁等身佛像，香烟缭绕中，转经筒缓缓旋转，喃喃的诵经声回荡耳畔，让人不由自主的心生敬畏。在八廓街环绕大昭寺漫步，街边古老的藏式建筑色彩艳丽，售卖转经筒和唐卡的店铺一家挨着一家，鼻尖时常飘过酥油茶的香气。来到这里的游客，即使没有宗教信仰，也常常被拉萨浓厚的宗教氛围所感染。人们脸上的微笑宁静祥和，双手拨动念珠的动作一刻不停，好像时间在此进入了另一种维度。在拉萨度过几日，你会深刻体会到何谓心灵的洗礼。这里既有壮丽的自然景观，也有神圣的人文之美。雪山与经幡相映成趣，虔诚与宁静交织在一起，让拉萨成为世人眼中独一无二的圣域。拉萨的历史可以追溯到1300多年前的松赞干布时代。当年松赞干布迎娶唐朝的文成公主，据传公主带来了释迦牟尼12岁等身佛像，松赞干布便修建大昭寺供奉此佛像。从此拉萨成为西藏最神圣的宗教中心之一。直至今日，大昭寺前日日都有信徒朝拜，岁月流转，初心不改。拉萨城中除了布达拉宫和大昭寺，还有历代达赖喇嘛的夏宫罗布林卡等名胜，显示出这座圣城深厚的文化底蕴。傍晚时分，当华灯初上，布达拉宫点亮金碧辉煌的灯火，在夜空下巍然耸立，映照在宫前的广场水池中，更显得庄严神圣。仰望漫天繁星与巍峨宫殿交相辉映，你仿佛能感受到某种超越时空的震撼与感动。在拉萨，无论是自然风光还是人文景观，都直抵人的内心深处，让人对信仰和生命生出新的思索。这种震撼与洗礼，正是拉萨永恒魅力之所在。第7名是青岛。这座滨海城市位于山东半岛南端，因其独特的历史和秀丽的景观，被誉为红瓦绿树、碧海蓝天的典范。青岛的美，首先在于它迷人的欧陆风情与自然风光的完美融合。上世纪初，德国人在此建设了别具一格的德式建筑群。时至今日，漫步青岛老城区，还能看到尖顶的教堂、古朴的德式别墅和绿树成荫的街道，仿佛穿行于欧洲小镇。其中，圣弥厄尔教堂的2座哥特式双塔庄严耸立，是青岛市的地标之一。不远处的栈桥深入海中，桥端的八角亭回廊阁在海浪中若隐若现，那正是青岛啤酒商标上的经典图案所在。站在栈桥上望去，前海湾碧波荡漾，
远处小青岛与福山湾的高楼相互映衬，城市古典与现代交融的天际线美不胜收。青岛依山傍海，拥有得天独厚的自然景观。市区东部的崂山号称海上第一仙山，山峰在云雾中时隐时现，山脚便是波涛浩渺的黄海，形成山海相连的奇观。崂山还是道教名山，传说八仙曾在此饮宴流基，给青岛平添了几分神秘色彩。从崂山俯瞰海岸线，沙滩弯弯，礁石嶙峋，海浪卷起白色浪花拍击岸边，场面蔚为壮观。回到市区，青岛的海水浴场细沙如银，是夏日避暑的绝佳去处。漫步海滨木栈道，伴着阵阵海风，可以欣赏到红顶白墙的欧式建筑与湛蓝海水交相辉映。每当傍晚时分，夕阳给整座城市镀上一层金色，远处的小鱼山灯塔亮起微光，海面和天边融为一体，令人沉醉。青岛也因啤酒而闻名，每年夏天的青岛国际啤酒节吸引八方来客。在海风习习的夜晚，人们举杯畅饮，欢声笑语与海浪声交织成一曲欢乐的乐章。在青岛，你既能领略自然风光之秀丽，又能感受历史文化之底蕴。这份红瓦与碧海交织的浪漫，足以让每一位来访者流连忘返。青岛城区还有8大观风景区，被誉为万国建筑博览馆。在这片幽静的半山别墅区，林荫道旁散落着不同国家风格的建筑，各具风情，有瑞士木屋、日式和宅、俄罗斯城堡、英式别墅等比邻而居。每条街道都以中国古代关隘命名，并种植着不同的花木。春季碧桃，海棠争奇斗艳，夏季绿树浓荫夹道，秋日漫天金黄的银杏叶，冬来腊梅傲雪绽放，一年四季景色各异，美不胜收。闲逛8大关，既能欣赏建筑之美，也仿佛穿梭时空，重回100年前老青岛的欧陆风情。到了傍晚，不妨来到沿海的小吃街，点一扎本地鲜酿的啤酒，配上一盘辣炒菇梨，随着微咸的海风送来啤酒花的香气，在夜色中举杯共饮，听海浪轻拍堤岸，尽情享受这座城市悠闲写意的生活方式。这样的青岛既有厚重的历史人文之美，也有恬淡的生活情调，令人一见倾心，久久难忘。第6名是厦门。厦门位于福建东南沿海，由厦门岛及周边岛屿组成，因气候宜人、环境优美而享有海上花园的美誉。走进厦门，映入眼帘的是干净整洁的街道，两旁绿树成荫，三角梅花团锦簇，城市处处洋溢着南国特有的明媚与温馨。最令人向往的是厦门的鼓浪屿，那是一个宛如世外桃源的小岛，乘渡轮跨过鹭江，便仿佛进入了另一个时空。鼓浪屿上没有汽车喧嚣，只有蜿蜒幽静的小路串联起万国建筑群和茂密的热带植物园。漫步在鼓浪屿的石板路上，每一步都踏着历史的回响。岛上汇聚了英式、日式、闽南风格的老别墅，色彩斑斓又古朴雅致，被称为万国建筑博览会。不时传来悠扬的钢琴声，鼓浪屿又名钢琴岛，岛上的人酷爱音乐，钢琴拥有密度居全国之最。清晨，海浪轻拍岸边，薄雾笼罩中的鼓浪屿宛如漂浮在大海上的梦境。夜晚，当华灯初上，隔海望去，厦门岛璀璨的灯火与鼓浪屿的静谧相互辉映，更显妩媚动人。厦门的美不仅在鼓浪屿，小巧的厦门岛本身也是别有洞天。南普陀市里繁荫袅袅，香火鼎盛，后以清脆的五老峰，前临碧波的大海，寺庙与山海融为一体，景色清幽而庄严。厦门大学被誉为中国最美校园之一，校园临海而建，依山傍水，芙蓉湖畔常有白鹭驻足，令人仿佛置身花园。环岛路是欣赏厦门自然风光的最佳去处之一。这条沿海公路蜿蜒绕行，一侧是金色的沙滩、大海与礁石，另一侧是草坪与椰风树影。许多市民和游客在这里骑行或漫步，享受海风拂面的惬意。入夜后，鹭江两岸灯火辉煌，隔海相望的厦门和鼓浪屿轮廓被点亮，海沧大桥的灯光宛如巨龙横卧天际。城市的繁华与海岛的宁静在此刻完美融合，
作为一座融合了自然与人文的海滨城市，厦门既有山海之胜景，又散发着悠闲舒适的生活气息。从日光岩上俯瞰，到处皆是郁郁葱葱的绿意和湛蓝广阔的大海，仿佛一幅上帝偏爱的调色板。难怪人们来了厦门便常流连忘返，在这座海上花园中感受生活最美好的馈赠。厦门还是一座饱含侨乡风情和文化底蕴的城市。市区的中山路保留着近代建造的骑楼街道，南洋风格的骑楼与闽南红砖谷错交相辉映。傍晚华灯初上时，其楼下的海鲜排档人声鼎沸，又不失浪漫情调。厦门也是著名的华侨之乡，旅居海外的闽南人将家乡的记忆融入建筑与美食之中。由爱国华侨领袖陈嘉庚先生创办的集美学村坐落在厦门集美区，那里学府林立，闽南风格的琉璃屋顶建筑与碧水相邻，环境清幽，被誉为东方的大学城。漫步校园，可以感受到百年侨乡新学育人的热忱和对故土文化的坚守。厦门的夜色亦别具一格，在演武大桥观景台眺望鹭江对岸的双子塔高楼，灯光璀璨，倒映在海面，与静谧的鼓浪屿一起构成迷人的都市天际线。此时市民悠闲散步，海风轻拂脸庞，你会发现这座城市的魅力不仅在风景，更在人们对于生活的热爱与从容。无论是山海旖旎的自然胜景，还是人文荟萃的历史街区，厦门都以温柔且丰富的方式打动着来访者的心。第5名是三亚。位于海南岛南端的三亚，因其迷人的热带海滨风光，被誉为东方夏威夷。三亚拥有中国最湛蓝温暖的海水和绵延数十里的细软沙滩，是许多人心中的度假天堂。走下飞机，一股夹带着椰香的湿润海风扑面而来，仿佛瞬间驱散了所有疲惫。三亚最著名的海湾之一是亚龙湾，绵长的月牙形海滩洁白如银，海水清澈见底，能见度极高，被誉为天下第一湾。在这里浮潜，五彩斑斓的珊瑚与热带鱼群就在身边游弋，仿佛置身巨大的天然水族馆。清晨的亚龙湾宁静祥和，阳光将海面染成碎金般闪亮，一切都是那么新鲜明媚。而黄昏时分，落日缓缓沉入海平面，天空和海面被映成瑰丽的橘红色，伴着椰林剪影，情调浪漫至极。除了迷人的沙滩，三亚还有丰富多彩的热带风光和文化。登上林春岭远眺，全程尽收眼底，高楼间椰林婆娑，山海相依，尽显热带滨海城市的独特魅力。三亚附近的天涯海角景区也是到此一游的必去之地。巨石上篆刻的天涯海角4个大字，诉说着古人对天地尽头的无限想象。站在天涯海角，面对浩瀚无边的南海，仿佛来到了世界的尽头，令人心生旷达之感。蜈支洲岛则被誉为中国的潜水圣地，岛上椰影摇曳，海水透明湛蓝，各种海上项目让人流连。热带雨林也是三亚的一大特色，在亚龙湾热带天堂森林公园可以漫步吊桥，俯瞰雨林与海湾交织的壮丽景观。除了自然美景，三亚还是一个多民族融合的地方。黎族、苗族的村寨里，传统的船形屋和热情的歌舞展现着本土文化的魅力。夜幕降临，来到三亚湾椰梦长廊，看渔火点点，海风轻拂，远处凤凰岛灯光璀璨，那一刻只觉得人生如此惬意美好。三亚将碧海蓝天与缤纷热带风情融为一体，是人们远离寒冷、拥抱阳光的梦想之地。三亚也蕴藏着丰富的传说与文化故事。市区西南的鹿回头山顶公园流传着一个凄美浪漫的黎族传说。相传很久以前，一位黎族青年猎手追逐一只梅花鹿来到海边，正当他拉弓预射时，那梅花鹿突然回头，化作一位美丽的少女。猎手收箭，与少女相爱相守。这个美丽的故事使鹿回头成为爱情忠贞的象征。如今山顶公园矗立着一尊巨大的鹿回头雕像，见证着无数情侣在此许下誓言。三亚的宗教文化景观同样令人瞩目。在市郊的南山文化旅游区，一座高达108米的海上观音圣像屹立在碧波之上，面朝南海，慈悲俯视众生。
据说这尊三面观音像庄严壮观，一面朝着内陆祝福风调雨顺，一面朝向大海普度众生，还有一面守护天下游人平安。漫步南山脚下的热带园林，伴着梵音袅袅，心神顿时宁静祥和。对于许多北方人而言，三亚更是冬日里的温暖天堂。每年严冬季节，都有大批游客如同候鸟般飞赴这里避寒，在椰林树影间享受20多度的暖冬，白天品尝鲜甜的热带水果，傍晚吹海风看日落，那种惬意的生活仿佛让人忘却了时间。三亚以它独特的魅力，将自然之美与生活之乐融合得恰到好处，让人一旦拥有这份美好回忆，便会念念不忘。第4名是丽江，云南丽江，以其保存完好的古城和壮丽的雪山景色，成为无数人心驰神往的旅游胜地。丽江古城又名大研古镇，已有800多年历史，整体沿山坡而建，古朴而灵动。走进古城，首先会被那纵横交错的小桥流水所吸引。玉泉水从黑龙潭流出，穿城而过，形成了密布古城的水系。清澈的溪水沿着青石板路边的水渠潺潺流淌，家家户户门前都有小溪经过，门口垂柳浮水，难怪有人用家家有流水，户户垂杨柳来形容丽江的独特景致。踏上四方街的石板路，两旁是纳西族风格的木楼，楼上悬挂的艳丽扎染和精致的手工饰品，展示着本地的民族风情。白天的丽江古城悠闲恬静，阳光下古屋的屋檐投下斑驳光影。入夜后，整座古城又热闹起来，街巷中传出欢快的纳西古乐和现代歌声，一盏盏红灯笼倒映在水中，平添了几分梦幻色彩。丽江之美还在于它的自然环境与人文的相得益彰。古城北望便是玉龙雪山，13座雪峰如巨龙般腾跃天际，主峰扇子陡，终年积雪，在阳光照耀下银光闪闪，气势非凡。许多游客清晨出发前往干海子、草甸或蓝月谷，只为遥望玉龙雪山的壮丽全景。那冰川与蓝天相映的画卷让人终身难忘。雪山脚下有一片保存完好的原始森林和高山草甸。每到春夏时节，杜鹃花漫山遍野，野花铺就五彩斑斓的地毯，与远方的雪峰相辉映，如梦如幻。除了自然风光，丽江还是一个多民族交汇的地方。纳西族、彝族、白族等在此和谐共居，形成了丰富多彩的文化。纳西古乐古朴悠扬，东巴文字神秘古老，这些民族文化遗产为丽江增添了厚重的人文底蕴。很多人在丽江找到了心灵的栖息。清晨在古城咖啡馆坐看云卷云舒，黄昏登高眺望夕阳，为雪山镶上金边。在这里，时间仿佛放慢了脚步，内心的烦忧也随风消散，只余下对美景的沉醉和对生活的感悟。丽江的美是古朴与壮丽交织成的诗篇，让人仿佛走进一幅流动的画卷，不忍离去。徜徉在丽江古城，随处可见悠闲的猫咪卧在窗台晒太阳，身着民族服饰的纳西老妇人慢悠悠地在小巷踱步。这种恬淡的市井生活正是丽江的魅力之一。古城中心有一座富丽堂皇的建筑群幕府，曾是丽江土司幕氏的府邸，融合中原和纳西建筑风格，被誉为滇西小紫禁城。幕府雕梁画栋，庭院深深，让人仿佛回到几百年前土司议事和宴客的场景。20世纪20年代，奥地利探险家约瑟夫·洛克曾常驻丽江，在这里研究纳西文化，翻译东巴经书，向世界介绍了这片神秘的土地，也让西方首次领略了丽江的风采。如今每当清晨阳光洒进古城，小桥流水间炊烟袅袅，很多远道而来的游客就决定留下来，或开一家客栈，或经营一间咖啡馆，将日子过成诗。据说在丽江常常能遇到一些半游客半居民的有缘人，他们原本只是来旅行，却被这里的慢生活和自由氛围所吸引，一待就是数月甚至数年。除了热闹的大研古城，附近的束河古镇、白沙村则保存着更加淳朴宁静的原乡风貌。如果你想体验远离喧嚣的时光，可以去那里走走。在丽江，时间仿佛失去了原有的紧迫，每个人都可以用自己的节奏生活，
听一曲纳西古乐，赏一夜满天繁星。玉龙雪山脚下，每天都有一场名为印象丽江的大型实景演出，数百名身着盛装的纳西、白、羌等族演员以雪山为幕，蓝天为景，纵情歌舞，展现出震撼心灵的民族史诗画卷，令人热血沸腾。这种人文与自然交融的体验在别处难得一见，或许正因为此，丽江才被称作心灵的休憩之地，让无数人在此找到了人生新的灵感与方向。第3名是桂林。俗话说，桂林山水甲天下，广西桂林以其如诗如画的喀斯特山水闻名于世。来到桂林，就仿佛走进了中国山水画的实景，奇峰峻秀，碧水蜿蜒。漓江是桂林山水的灵魂，一江碧水穿行在万点清风之间，两岸山峰或是骆驼，或如竹笋，倒映水中，构成舟行碧波上人在画中游的绝美意境。清晨，当薄雾笼罩漓江江面，渔夫撑着竹筏慢慢划过静谧的江水，几只鸬鹚安静地立在船头，此情此景宛如仙境，让人恍惚分不清现实还是幻境。漓江精华段从桂林到阳朔，沿途景色千变万化，每一处弯道都有新的惊喜。九马画山的峭壁上，天然岩画惟妙惟肖，黄布倒影在水中铺开一匹锦缎，新平渔村旁青山环绕，构成了新版人民币20元背面的经典图景。乘一叶扁舟，顺流而下，只觉青山与翠竹交织，两岸村落点缀，恬静安详，不知不觉醉在这百里画廊中。除了漓江、桂林市区及周边，还有许多绝美的自然胜景。桂林城边的象鼻山因形似巨象汲水而成为桂林城徽，山上水月洞的一轮圆月奇景妙趣天成，引得无数游客驻足留影。七星公园里的骆驼山巍而静卧，旁有花桥流水和奇幻的七星岩溶洞，令人叹为观止。说到岩洞，桂林的溶洞景观更是鬼斧神工，芦笛岩、银子岩等洞穴中，钟乳石在五彩灯光映照下，宛若来到了一座地下龙宫。桂林的山水之美不仅仅在于形，更在于神。历代文人墨客为桂林留下众多诗篇，赞颂其景色之绝伦。南宋时，诗人王正公便写下桂林山水甲天下的千古名句，道尽桂林山水之美。如今每年都有大批中外游客来此饱览盛景，桂林也不断完善城市环境。漓江两岸新修的步道和绿化带供人们漫步休闲。夜幕降临时，市区的珊瑚、龙湖畔华灯初上，湖中双塔一金一银交相辉映，又展现出桂林宁静柔美的夜色之美。可以说，桂林的美是浑然天成的山水画卷，令人流连，回味无穷。桂林周边还有一处奇观，名叫龙脊梯田。梯田是高山上农耕文明与山水风光完美融合的杰作。春天灌水季节，层层梯田如无数银镜映照蓝天白云，盛夏稻叶翠绿如波浪起伏，秋收时金色稻穗铺满山峦，冬日若霜雪覆盖，又仿佛粉妆玉砌的童话世界。龙脊梯田是几百年前壮族、瑶族先民在陡峭山岭上开垦的伟大创造，至今仍在耕作，展现出人与自然和谐共处的壮丽画卷。站在高处俯瞰，梯田从山脚盘绕到山顶，宛如巨龙的脊背蜿蜒而上，因此得名龙脊。那气势蔚为壮观，让每一个初见的人都不禁惊叹大自然与劳作智慧的结晶。阳朔县城则展现着桂林山水之外的另一番风情。西街是中外闻名的地球村，洋溢着国际化的闲适氛围。白天，西街的咖啡馆里坐满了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，他们一边品尝桂林米粉，一边品咖啡，别有一番滋味。夜晚，灯火通明的酒吧街中，英文歌声交织，外国友人和本地年轻人举杯畅饮，共舞欢歌。小小山城也露出了热情奔放的一面。如果赶上月朗星稀的夜晚，不妨在漓江边欣赏一场名为《印象刘三姐》的山水实景演出。在苍茫夜色中，以12座奇峰为天然舞台背景，渔火点点的江面上，数百名演员唱响刘三姐的经典山歌，场面浩大而唯美。这场演出由名导张艺谋执导，
巧妙地将桂林山水与壮族文化融合在一起，让观众如痴如醉。可以说，桂林之旅既有静谧秀丽的自然风光，也有多姿多彩的民俗风情。难怪人们常说阳朔山水甲桂林。在这如梦似幻的旅途中，每个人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难忘瞬间。第二名是苏州，江南园林甲天下。而苏州园林甲江南，素有人间天堂美誉的苏州，以其小桥流水的水乡风情和巧夺天工的园林艺术闻名于世。苏州城已有2500多年的历史，自古繁华富庶，人文荟萃，孕育出如诗如画的城市风貌。漫步苏州古城区的平江路，窄窄的青石板路旁就是缓缓流淌的河道，小桥横跨，粉墙黛瓦的人家临水而居，门前绿柳拂面，偶有乌篷船载着游客缓缓驶过，船娘的吴侬软语小调轻轻飘来，平添了几分温柔的韵味。这样的水巷人家构成了苏州独特的江南神韵，仿佛时光在此放慢，唯有景色如画。苏州之美更在于那一座座精巧典雅的江南园林。苏州园林讲究以小见大，一步一景，造园大师们在不大的空间内营造出一步换景的绝妙效果。拙政园、留园沐着历史的沧桑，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为世界文化遗产，是苏州园林的杰出代表。进入拙政园，仿佛走进明清画卷，粉墙黛瓦，小桥流水，亭台水榭，假山花木相映成趣。园内一池三景，水光潋滟，四季景色各有韵味。春有星河出绽，夏有庭樱浓翠，秋有芦花似雪，冬有寒梅傲放。与拙政园的宏大布局相比，网师园则以其玲珑精致而别具一格。作为苏州古典园林中尺度较小的一座，网师园巧妙地运用镜池、漏窗和假山，将空间拉伸放大。夜晚的网师园还有鼓夜表演，灯影疏疏，琴声悠扬，更添几分梦回古代的意境。有人说，来苏州如果只看最大的园林，未免错过精髓，不妨选择清晨或傍晚，避开人潮，去网师园这样的小园林细细品味，往往能邂逅最静谧动人的园林之美。除了园林，苏州的街巷也散发着浓浓古韵。在三塘街看一场评弹，听那吴侬软语娓娓道来；到虎丘塔前寻觅千年古刹的遗迹，在寒山寺外聆听新年钟声回荡，每一处都让人沉醉于历史与诗意之中。正如亲人所言，江南园林甲天下，苏州园林甲江南。苏州将自然之景、人文之情融为一炉，营造出宛如天堂般的意境，难怪古往今来无数游人为之倾倒。苏州古城之外，尚有周庄、同里、陆直等宛若凝固在时光中的水乡古镇，被誉为吴中胜景。小桥流水、粉墙黛瓦的人家与苏州城一脉相承，构成了江南水乡迷人的画卷。清晨的周庄烟雨朦胧，河岸人家炊烟袅袅，让人仿佛回到了明清时代繁盛的市集。傍晚的同里灯火初上，乌篷船划破如镜的水面，桨声灯影中尽显小桥流水，人家的恬静生活。苏州西郊的太湖则呈现出江南水乡宏大的自然一面。浩渺的太湖湖面上点缀着洞庭东山、西山等青翠半岛，盛产碧螺春茶和狐仙，其中银鱼、白虾、白鱼被称为太湖三白，尤为著名。春日到东山茶园品一口新炒的碧螺春，满嘴留香。夏夜泛舟太湖之上，凉风习习，远处渔火闪烁，令人心醉。如此人间美景，令古今多少文人骚客吟咏不绝。苏州不仅风景秀丽，人文艺术同样精致典雅。苏绣以针法细腻、栩栩如生著称，一幅优秀的苏绣作品往往凝聚绣娘数月的心血，将园林美景或花鸟鱼虫惟妙惟肖地呈现在绸布上，令人赞叹不已。苏州还是评弹的发源地，吴侬软语的说唱声调在小桥流水间流传了几个世纪，至今依然婉转动听。唐代诗人张继的一首《枫桥夜泊》描绘了月落乌啼、霜天寂寥、江枫渔火的清冷意境，让寒山寺畔的枫桥夜色千古流传。
每逢除夕夜，游人们齐聚寒山寺外，在冬夜星空下聆听寺内悠扬的新年鼓钟声，为新的一年祈福。这一传统盛景仿佛让人跨越时空，与古人产生了美好的共鸣。可以说，苏州之美不仅在于一草一木、一桥一亭的雅致，更在人们代代相传的生活艺术和风雅情怀中。第一名是杭州，上有天堂，下有苏杭。杭州自古享有人间天堂的美誉，连马可波罗都赞叹它是世界上最美丽华贵的天城。杭州坐落在秀丽的西子湖畔，自古以来便以风光旖旎闻名于世。西湖是杭州的灵魂，被誉为人间天堂的杭州风华，就在这一湖山水之间舒展开来。西湖三面环山，湖水如碧玉般恬静，苏堤杨柳依依，白堤桃红柳绿，将西湖一分为三。堤上四季景色各异，春天苏堤繁花似锦，夏日曲院风荷十里飘香，秋天平湖秋月一片澄澈，冬日断桥边残雪点点。湖中三潭映月小岛上，三座石塔孤立水中，每逢中秋月夜，塔中点灯与天上圆月交相辉映，幻化出一月映三潭，万象共浮光的奇妙景象，让人沉醉在梦幻般的意境里。雷峰塔与宝柱塔隔湖遥望，一个雄浑稳重，一个纤巧秀丽，成为西湖山水的点睛之笔。无论是乘一叶扁舟游湖，还是沿湖漫步，都能感受到西湖无处不在的诗情画意。远山如黛，近水含烟，游人仿佛置身于一首流动的古诗中。杭州的美不仅在西湖胜景，还在于丰富的人文和深厚的历史积淀。南宋时期，杭州又称临安，是繁华的都城。诗人杨万里曾赞叹天下锦绣尽在临安。诗人苏东坡在任杭州知州时，组织民众疏浚西湖，修筑苏堤，留下了欲把西湖比西子，淡妆浓抹总相宜的千古名句，使西湖美景与历史故事融为一体。民间流传的白蛇传传奇更为西湖平添几分浪漫神秘。断桥残雪旁，许仙与白娘子的爱情故事感动了无数痴男怨女。雷峰塔因镇压白蛇而声名远播，如今新塔重建，夕阳下塔影横空，又是另一番风采。杭州还有一处天下奇观，那就是壮观的钱塘江潮。每年农历8月18前后，钱塘江入海口都会出现举世闻名的观潮景象。喇叭形的海湾将潮水推高，形成数米高的滚滚浪潮涌入江道，浪头绵延数公里，声如雷鸣，场面令人叹为观止。8月18潮，壮观天下无。这一壮丽景象每年都吸引无数游客齐聚海宁盐关，只为目睹大潮吞天沃日的磅礴气势，感受大自然的雄奇之美。杭州四季景色各有千秋，春日苏堤两岸桃红柳绿，莺飞草长，一片生机盎然。盛夏曲院风荷十里荷香，接天莲叶无穷碧，映日荷花别样红。金秋时节，漫步平湖秋月或孤山，桂子飘香，层林尽染。隆冬季节，偶尔飞雪，断桥残雪的景致再次上演。西湖天地间一片素雅宁静，无论何时来访，这座城市都能以不同凡响的美景迎接你。走出西湖，杭州城中同样美景遍布。京杭大运河杭州段流淌着千年繁华的回响，两岸的粉墙黛瓦和小桥人家依稀可见昔日水乡的风貌。灵隐寺隐于西山丛林间，飞来峰怪石嶙峋，石窟佛像庄严慈祥，让人感受禅意的净化。每到秋天，龙井村的茶园一派繁忙，茶农采摘新茶的身影与满山的翠绿相映成趣，清新的茶香随风飘散，仿佛连空气都变得甘醇。杭州的魅力还在于它古今交融，动静皆宜。现代化的城市天际线屹立于钱塘江畔，而不远处的西湖边，人们悠然自得地品茶赏景。每年有数以千万计的游客慕名而来，只为亲眼目睹这座人间天堂的真实模样。杭州用它兼具自然之美与人文之韵的独特气质，征服了一代又一代旅行者的心。从大连到杭州，中国最美的10座城市各具千秋，串联起一幅绚丽多姿的锦绣画卷。北国海滨的清爽旖旎，高原古城的圣洁壮丽，江南水乡的婉约典雅，
热带海岛的缤纷明媚，无论是哪一种美，都让人沉醉其中，难以忘怀。当然，除了这10个入选的城市，中华大地上还有无数风光秀丽、风情独特的地方等待我们去探索。或许有的人心中还藏着别的最美城市名单，但不管怎样，这10座城市所呈现的中国之美已足以令人惊叹。如果你已经去过其中3座，那足见你见闻广博；若是全部都踏足过，那真是让人无比羡慕的幸运。在未来的岁月里，不妨亲自走一走这些美丽的城市，用脚步和心灵去感受它们独一无二的魅力。毕竟读万卷书，行万里路，中国的壮美山河和人文瑰宝，只有亲身经历才能体会其中深意。我们的旅程暂时告一段落，但美景无尽，故事未完。下一站，无论你选择去往何处，愿你都能发现属于自己的那份感动和惊喜。旅行的意义也许就在于不断遇见美好，丰富人生。让我们怀着热爱与好奇继续出发，去领略更多的人间天堂。愿美景与您相伴，愿足迹踏遍千山万水。